我来啦！梦想，你这私生饭真的是一天到晚闲着没事儿干吗？追我都追到男厕所来了。谁追你了？再说这女厕好吧？乔明，你有没有微风学长的微信啊？以后还想来逛逛的话，我陪你一起。微风学长长得矮，但是他有我们家尤志奇帅。我就是红了十年的童星，其实你还是童星啊？你不知道呀，方亚丽，你手软度也太好了。我练了十年芭蕾嘛。刚开学就有目标了啊！大明星，你也有喜欢的人？是因为我才来艺考吗？你有妄想症吧？别那么自恋。哦，你之前做我粉丝的时候，有我做过什么吗？我又不是你粉丝。程明，你不许脱粉。哦，我不吃，再吃真的就成胖天鹅了。我再陪你练回来呗。真的吗？真的，我陪你。以后在你的电影里能不能给我安排个角色呀？这样我好有钱请你吃大餐。喜欢一个人的时候呢，就是暖暖。你对我是什么样的感觉？你也喜欢成名吗？我喜欢成名。我好像喜欢上你了。反正你不许喜欢他。你管我？为什么我的心跳得这么厉害，脸这么灼热？成名，我喜欢你。不仅会让你得到你意想不到的财富和声望，还可以让你成为舞台剧的女一号。我想演女主。谁不想演女主？我就是想挤掉成名成为女主，就算没有你那个毕业大师，我其实也一定会出来的。你是不是觉得我们所有人都有病，都非得来招你惹你，是不是？我所有的努力都白费了。盛宇，我还是失败了。他现在接近你又是为什么？他的最终目的不都是想火吗？你为什么要签我们公司？我为什么不能签啊？他不是我女朋友，我们只是同学。刘诗琪，你什么意思？你耍我！偶像和粉丝之间总是要有距离感，我不应该混淆我们之间的关系。是我喜欢你。我从大一开始喜欢你到大四，我喜欢了你四年，可是在你心里呢？你打了那么多电话，你怎么不接呀？我再也不是原来的幼稚期了。我知道，但我也不是之前的成名。